我天生坏种。却不想托生到了陆氏这等清流世家。长姐温和，导致我一肚子坏碎，无处安放。但摔死你个贱人！听说吃啥补啥，快尝尝吧。8岁崭露头角，但家人说这不叫护短，叫闯祸。陆兄，我对你一日不见，如隔三秋啊！10岁，我又出手了。这位哥哥的诗真好，我大哥收下了。我转头就把他写给大哥的情诗改造一番，转送给有断袖之好的镇北王。把这写诗的学子给本王洗干净，送榻上来。据说秋闱时那同窗连床都没能下得来，还考个屁的功名。可家人待我好，我也投桃报李。但爹娘说我护着他们，反而是害了他们。你长姐和小侯爷在议亲，若被人知道家中有个牒字必报的妹妹，恐怕会耽误他的婚事。你大哥在官场战战兢兢，唯恐行差踏错一步。若被人知道家中妹妹心狠手辣，只怕会借此攻击她。爹娘，我护着他们有什么不好？我以为护着自己的家人从来都没有错，可我没想到这份心意在爹娘眼里竟成了拖累。爹求你了，为了你哥姐的前程，好歹装一装吧，算爹求你了。父亲卑微下跪的模样，我才懂，我的护短终究还是成了他们的软肋。家人求我装，行，那我就装，不就是人淡如菊吗？我看谁装得过我。爹娘，女儿以后定会人淡如菊，绝不惹是生非。装，谁不会呢？只不过是演一场让他们安心的戏罢了。老爷夫人，祸事了，祸事了！何事惊慌？太子殿下派人去大姑爷府上，一口气赏了8个美艳的扬州瘦马，大姑爷吓得连夜离家出走了。还有大少爷，刚刚吏部传来公文，说大少爷左脚先踏入衙门，有失仪态，被太子殿下下令暂时赋闲在家了。这是为何？我陆家向来安分守己，何曾得罪过太子殿下？老爷，我装的人淡如菊，名声在外，谁知竟引来了太子。他需要一个不争不抢的软柿子做表面太子妃，好让他的心肝宝贝侧妃不受委屈。我家婉拒，他就拿我哥姐开刀。狗太子，你最好睁着眼睡觉，否则我一定让你知道马王爷到底有几只眼。太子殿下驾到！微臣参见太子殿下。你就是那个号称人淡如菊的陆烟，姿色平平，寡淡无味。臣女蒲柳之姿，难入殿下法眼。算你有自知之明。若非婉莹出身清风寨，身份太低，做不得正妃，这太子妃的位分，根本轮不到你这等无趣的木头来做。姑今日亲自登门，就是来敲打你的。姑心中的妻子，唯有婉莹一人。你入门后，最好安分守己，当好你的摆设。若敢与她为难，姑定扒了你的皮。殿下，小女不配为太子妃。其实小女那都是装的。她本性乖张，睚眦必报，心狠手辣，8岁就敢挖马眼，10岁就敢毁人前程。她若是入了东宫，定会把东宫搅得天翻地覆啊！是啊，殿下，小女是个天生坏种，实在不适合入东宫，祸害殿下和侧妃娘娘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荒谬！你们陆家为了抗旨，连这种贬损亲生女儿的谎话都编得出来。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你是不是为了保住这个软柿子，连你长女的婚事、长子的前程，连整个陆家的九族都不要了？好家伙，原来我装这破人淡如鱼，根本护不住哥姐，也护不住我爹娘。殿下息怒，爹爹只是舍不得阿嫣出嫁，才口不择言。阿嫣愿入东宫，尽心侍奉殿下与侧妃娘娘，还请殿下大人有大量，宽恕我的家人。坏种守则第1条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
算你是个识时务的贱骨。明日，姑便让内务局来下聘。太子，等我进了洞宫，我让你后悔今天做的这个决定。你们陆家女儿是嫁不出去吗？非要横插一脚在我和萧玉安哥哥之间！不要脸的贱人，给我滚出来！保护太子妃！侍卫，快护驾呀！住手！任何人不得对侧妃无礼。若侧妃伤了一根汗毛，姑拿你们试问。坏种守则第2条，该出手时就出手。想踩在姑奶奶头上作威作福，你选错人了。小心！我的腿！婉莹，兰莹，快救侧妃！太医，姑不要她有任何闪失！太医，太医！殿下，外头可是有刺客，这马是人叫的，好生吓人。殿下，您没受伤吧？阿宁好害怕。刺客凶猛，婉莹为了保护我们受伤了。快传太医，大婚一事从简，姑先带婉莹去医治。侧妃怎么样了？天可怜见的，好好一个大活人，怎么就被马踩伤了？伤口严重不严重啊？今日多亏了柳侧妃舍身相救，来日阿嫣必定亲自登门道谢。侧妃身子重要，阿嫣理解殿下的。殿下快去吧！你这贱人，分明是你！婉莹，婉莹，你撑住，姑带你去找太医。怪不得都说太子对侧妃爱如珍宝，今日明明是侧妃大闹太子妃的婚礼，甚至差点伤到了太子妃。谁人不知太子妃来不争不抢，人淡如菊，性子温婉，不然你以为她凭什么坐上太子妃的位置？真是可怜。大婚日就被太子这般冷落，日后太子府里可有好戏看喽！就是说啊，谁人不知我陆嫣人淡如菊，不争不抢。马被刺伤，刘婉莹坠马被践踏之事，就算调查个100遍，也不会有人怀疑到我身上。娘娘，太子殿下今夜直接宿在侧妃那清风阁了。可算不用顶着这铁疙瘩了，颈椎病都要犯了。哎呦，我的祖宗，这可是皇后娘娘赏的凤冠，太子不来，您心里委屈，老奴知道。委屈？嬷嬷，你哪只眼睛看到我委屈了？坏种守则第3条，绝不委屈自己。和一头没脑子的种猪同床共枕，那才叫真委屈。您不等太子殿下过来，等他干嘛？哎呦，万日太子不入洞房，传出去可怎么得了？您来日在这东宫可怎么自处啊？不若老奴说，您今日受了惊吓，去偏殿把太子请过来。嬷嬷，不要做无用功。今日大婚我好累，我只想好好休息。嬷嬷，今日大婚太累了，好好休息。头饰压得我头都疼了，帮我拆了头饰吧，我实在撑不住了，让我安心睡一觉好不好？娘娘，您受累了。萧玉安若能来，我都要瞧不起刘婉莹的手段。嬷嬷多穿些，我先睡了。凭我多年装模作样的经验，这中间必定有事。嬷嬷，你若瞒我，就是不拿我当主子。说。娘娘，昨夜清风阁传出消息，柳侧妃她查出1个多月的身孕了。太子殿下那是又喜又忧，大半夜的把整个太医院的人都给薅来了，唯恐柳侧妃和肚子里的孩子有半点差缺。不仅如此，殿下雷霆震怒，命人封锁了整条街，彻查昨日到底是谁暗箭伤马，说查出来要将那人千刀万剐。太子可真是我的知己啊！刘婉莹纵马伤人本来就是理所当然的事，旁人敢阻止她伤她，本就该是罪该万死。这套逻辑跟我的坏种逻辑一样感人。
不愧是我的亲亲夫君，当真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。但我亲自设计的袖剑，他若能查出端倪，我10几年人淡如菊的伪装就白做了。想查我，下辈子吧。嬷嬷，去小厨房给我切2片生姜来。娘娘，您要吃姜？少废话，把生姜挤成汁，泡在帕子里给我拿来。娘娘，姜汁帕子泡好了。真他妈辣！坏种守则第4条，走敌人的路，让敌人无路可走。绿茶婊的招数，本宫玩的比你刘婉风溜多了。嬷嬷，走，跟本宫去探病。殿下，婉莹妹妹的身子无碍吧？妾身听闻妹妹怀有身孕，这可是东宫的大喜事啊！胎相可吻。不搭理我，太好了，这简直是给我搭建卖惨的最佳舞台。妾身也不愿打扰您和妹妹，实在是今日是新妇入宫给父皇母后请安的日子，昨日婚礼从简，又没入洞房，妾身今日实在不敢单独入宫拜见。闭嘴！闭嘴！世人皆说你陆家女人淡如菊，温婉娴静，怎么入门第1日就如此聒噪扰人，像个市井泼妇？怎么，你如此急不可耐，想要跟姑洞房？死太子，死萧瑞安，你很得意是吧？待会儿我就让你好看。好啊，你个陆烟，竟然敢勾引太子殿下，开口闭口就是洞房。怎么，我和孩子危在旦夕，你还要缠着萧富安哥哥在床榻上欢迎？陆烟，你有没有心？这女土匪的嘴还真是臭啊！不过骂得好，你不骂，这出戏怎么推向高潮？啊！妾身没脸活了！娘娘当心！哎呦，是锦瑟姑姑！锦瑟姑姑，您怎么在这儿？娘娘她不是故意的，求您别责怪她。太子妃娘娘受委屈了，快擦擦眼泪。您可是正宫太子妃，万不可失了体面。皇后娘娘都知晓您的难处，特意让奴婢来给您撑腰。锦瑟姑姑怎么大清早出宫了？母后她老人家有何吩咐？太子妃娘娘，您节哀。侧妃娘娘，听闻你大婚之日便荒唐行事，险些伤了腹中皇孙。皇后娘娘得知后十分后怕，特密我传旨，侧妃亲自抄写《金刚经》5遍，自行己身，安分养胎，不得再肆意妄为。萧哥哥，我的手好痛，我的腿也痛，我不抄，我就不抄。你怎么样？别吓我！殿下，侧妃怀着身孕，身受重伤，你却只顾着替她求情。皇后娘娘的旨意，容不得您讨价还价。太子府这2日的荒唐，淑妃已添油加醋禀报了圣上，孰轻孰重，殿下总该清楚吧？淑妃那个贱妇，竟敢在父皇面前进谗言，若父皇借题发绥，姑绝对不能失太子之位。这2日，是姑关心则乱，委屈了太子妃。姑素来听闻太子妃人淡如菊，最是通情达理，必定不会像普通市井妇人那般跟婉仪拈酸吃醋吧？坏种守则第5条，打蛇打7寸，拈酸吃醋，那有什么意思？狗太子，你不疼不痒，怎么对得起我刚才滴进眼睛里的生姜汁？一想到待会儿入宫能让你们所有人都好看，我就忍不住想笑。妾身和殿下夫妻一体，绝不会给殿下添堵。好，果然是陆家的好女儿，我们这就入宫敬茶。绝不添堵，哼，才怪！今天本宫要是不把这东宫的天捅出一个窟窿，我陆燕的名字倒过来写。可怜见的，大婚之日独守空房，滋味肯定不好受吧？瞧这眼睛哭的都肿成核桃了。太子殿下，您这也太不知怜香惜玉了，好戏才刚刚开始。规矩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。陆家满门清流，忠心耿耿辅佐朝廷，你倒好，大婚之日不疼惜太子妃，反倒欺辱陆家女儿，你让朕如何面对陆清？你让皇家如何堵住京城悠悠众口？父皇息怒，儿臣是有苦衷的。婉莹她怀了身孕，儿臣也是一时糊涂，才委屈了太子妃。堂堂东宫太子，一点城府都没有，为这个不安分的妾室闹得前朝后宫人仰马翻，太医院都差点被你翻个几番天。你看看你，还有半分储君的样子吗？吵得越凶越好，
正好借这个机会刷好感立人设。父皇息怒，千错万错，都不是太子殿下的错，是儿臣的错啊！是儿臣不懂事，没有及时体谅殿下的难处，没有做好本分，才让大家为我费心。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求父皇息怒，不要责怪太子殿下。昨夜是儿臣得知柳侧妃受惊，不放心侧妃肚子里的皇孙，那可是我大楚的皇脉啊！是儿臣以死相逼，将殿下推出新房，劝他去清风阁守着的。儿臣作为正妻，理应以皇家子嗣为重，以殿下安危为重。殿下也是为了顾全儿臣的贤名，才背负了宠妾灭妻的骂名。儿臣作为正妻，理应以顾全儿臣的贤名，才背负了这宠妾灭妻的骂名。父皇若要罚，就罚儿臣吧。他居然护着我，我原本还以为他会趁机抱怨，没想到他会主动替我承担。不愧是陆家培养出的女儿，人淡如菊，识大体顾大局，既有分寸感又有担当，果然有大家之福。好孩子，陆家果真教出了一个知书达理、识大体的好女儿。你起来吧，此事不怪你，也不怪太子，皆是侧妃不懂事，乱了分寸。陆家世代忠良，教出的女儿也这般明事理，委屈你了。谢父皇体恤。好孩子，陆家果真教出了一个知书达理、识大体的好女儿。你起来吧，此事委屈你了。奴婢该死，奴婢没扶稳太子妃，还弄丢了东西，求陛下恕罪，求太子妃恕罪。那什么东西？大殿之上拉拉扯扯，混乱不堪，成何体统？李公公，速将那本册子拿过来。这就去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这本册子就是压垮侧妃、站稳脚跟的关键。好戏开场，这本霸道女匪娇宠柔弱太子，可是我花重金请京城最会写言情小说的洛卡秀才李公公，拿过来。大楚太子萧玉安于清风寨初见女土匪刘婉莹，惊为天人，家人芳心，太子甘愿献出男色，宽衣解带。继续念。干柴烈火，红轩帐暖，奈何太子殿下龙威不振，仅存3息，便鸣金收女匪，痛哭流涕，发誓道：莹儿，你这般冰清玉洁、豪情万丈的奇女子，那姓陆的木头算什么东西？只有你才配做大楚的名正言顺的太子妃呀！父皇，儿臣不是3息，儿臣绝不是3秒就完事了。这册子是假的，是有人故意伪造的。混账东西！你的关注点居然是这个！你这储君的脸面、皇家的尊严，都被你这逆儿和那个贱妇丢到九霄云外去了！你堂堂太子，居然去做女土匪的男宠，还把人带回来，现在还想让她做太子妃，简直是痴心妄想！父皇息怒，你听儿臣闭嘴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等污言秽语、大逆不道的东西，为何会在你身上？奴婢不知啊，娘娘明鉴，奴婢真的不知道这册子是怎么跑到奴婢身上的。这还用问？这丫头可是柳侧妃从清风寨带来的心腹，册子里把太子贬得一文不值，倒把那女土匪夸成9天玄女，还说只有她才配当太子妃。这不摆明了是那女土匪想洗白自己，取而代之，真是恬不知耻。好啊，好一个清风寨的女土匪，不仅勾引太子，还敢在背后编排储君，妄图取代正妻，简直罪不容当！来人，传朕旨意，立刻冲进东宫，将那个不知死活的刘婉莹乱棍打出宫去，贬为顺旨。父皇不要啊！万一她怀着身孕，她绝对写不出这种东西，她是被人陷害的。父皇，您开恩啊！滚开！你还敢护着她？父皇息怒，儿臣以为柳侧妃绝非有心之过。柳侧妃来老是身孕，怎会故意编排太子，冒犯皇家威严？定是有人故意陷害，求父皇明察。父皇，您想啊，柳妹妹自幼生长在山野匪窝，身边尽是些粗鄙狂徒，她哪里懂得我们京城的规矩和礼义廉实呢？她定是被人教坏了。求父皇看在她怀着龙裔的份上，从轻发落，查明真相啊！妹妹定是自卑于出身，才一时糊涂写了这册子。可她心地善良，如今又怀了皇嗣，若乱棍打出，伤了皇孙不说，殿下也会肝肠寸断。求父皇看在殿下和皇孙的份上，饶她这一回吧。你倒是个明事理的，比这逆子懂事多了。太子妃说的是，这般明事理，真是好孩子。父皇，柳侧妃怀着身孕，本性不赖，只是不懂规矩，并非有意冒犯，求父皇再给她一次机会。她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连父皇要替她做主她都不顾，只为了顾全我的颜面和我的孩子。
我之前居然还觉得他虚伪，我真该死啊！打吧，骂吧，心疼吧。今天这波绝世好正妻人设，我陆烟吃定了。刘婉莹跟我斗，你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罢了罢了，既然太子妃大度为你求情，朕就暂且留她一命。传旨，剥夺刘婉莹侧妃金印，禁足清风阁。至于这带污秽之物进殿的宫女，把这贱婢拖下去，杖毙！饶命啊！太子殿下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胡闹也得有个度吧！今日要不是阿嫣，你这太子之位还要不要做了？母后教训的是儿臣行事不周。陆家乃清流世家，家中子弟皆方正有出息，阿嫣更是女子闺中典范，这般不争不抢，你就当真舍得这般欺负她？是儿臣梦软了，委屈了太子妃。该我上场表演了。母后此言差矣，殿下并非胡闹，他只是念及柳侧妃怀着龙裔，不忍她受苛责。柳侧妃本性纯良，只是不懂宫廷规矩，还请母后和殿下从轻发落。古人云：成大事者不拘小节。韩信受胯下之辱，越王勾践卧薪尝胆，殿下以身食虎，换来百姓安宁。我大楚有此等忍辱负重的储君，乃是天下之福。他懂我，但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？殿下于天下大义无损，却过不去心里那关，所以总忍不住多宠柳侧妃些，也是人之常情。今日得知侧妃对殿下的帮扶，妾身不仅不恼，反而十分钦佩和羡慕。妾身只恨自己一介后宅妇人，不能像侧妃那样帮扶殿下，唯愿日后能在东宫多为殿下做些琐碎之事，分担一二。太子妃，你竟如此懂姑，从前是姑看错你了。好，太子，你听好了，外头的风言风语必须用事实来堵住，尽快让太子妃怀上你的嫡子。若长子出自土匪之女的肚皮，我大楚皇室颜面何存？儿臣遵旨，今夜儿臣便宿在太子妃处。让老娘跟一个出卖色色的鸭子生孩子，太恶心了，简直比生吞一只苍蝇还要恶心1万倍！冷静，陆言，你必须冷静。掀桌子没有筹码，只有先稳住，才能有后续的余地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死？就当是被一只烦人的蚂蚁蛰了一下，忍一忍就过去了。坏种守则第6条，成大事者不拘小节。咱们坏种向来能屈能伸。萧玉安、刘婉莹，好戏才刚刚开始呢。妾身全听殿下和母后的安排。老天爷，为了大计献身，这活真不是人干的，每次都得靠在心里默背大悲咒才能挺过去。殿下，殿下，您快去看看吧，侧妃娘娘腹痛难忍，在地上打滚呢。什么？婉莹怎么了？侧妃说自己命苦，碍了您和太子妃的眼，正闹着要打掉腹中的骨肉，回清风寨去呢。婉莹，婉莹，你千万别做傻事，姑来了。娘娘，这都第几次了？每次殿下宿在您这儿，那边必定闹蛾子，不是头疼就是脚疼。今日连歹胎这种胡话都说出来了，分明就是故意截胡。他享受惯了独宠，自然受不了萧玉安日日在我这里耕种。让他闹，他闹得越凶，死得越快。恭喜娘娘，贺喜娘娘，迈向如猪走盘，娘娘这是有喜了。阿弥陀佛，老天保佑，娘娘终于有孕了。很好，护身符到手，刘婉莹，你的死期到了。嬷嬷，去，把本宫有孕的消息悄悄送进长春宫，务必亲口告诉皇后娘娘。老奴遵命。你们干什么？萧哥哥刚走，
谁准你们硬闯清风阁的？皇后娘娘懿旨，侧妃柳氏出身微贱，行事乖张，不堪孕育皇嗣。来人，伺候侧妃娘娘喝药。这是萧哥哥的孩子，你们敢？放开我！救命！萧哥哥救我！你蛇爹心肠，不得好死！你以为除了我腹中的孩子，你就能安枕无忧了吗？小瑞安哥哥爱我，你永远比不过我，日后你生的孩子也比不过我的孩子。这女土匪刘婉莹脑子有病，都开始说胡话了。陆言，小玉安哥哥若知道你杀了我们的孩子，绝不会放过你！放肆！你敢在太子妃面前大呼小叫！侧妃娘娘还搁这做梦呢。哼！皇后娘娘说了，侧妃天真烂漫，生孩子会磨损掉侧妃身上的纯真，所以令奴婢在这味堕胎药中加了绝子药的成分。侧妃日后再也生不出孩子了。我的肚子，我的孩子！绝子药，谁给你们的胆子，敢对顾最爱的女人动手？太医，快叫太医！魏婴，哥哥，魏婴怎么样？我们的孩子没了。陆言他给我下了绝子药，他要毁了我啊！将侧妃带回清风阁，送回院中医治。陆嫣，这就是你的人淡如菊，你居然敢害皇孙！东西敢打我的脸，你这只手本宫记下了，早晚剁下来喂狗。你还给婉莹下了绝子药，陆嫣，为什么？就因为婉莹多次从你处叫走姑，你就要这样报复吗？陆嫣，你太让姑失望了。坏种守则第7条，根据不同场合随时随地编瞎话，拼演技是吧？本宫今日就让你看看什么叫满级绿茶。殿下说是我下的药，妾身若说，妾身对此一无所知，殿下可信阿言的话？你一无所知，琳琅姑姑是母后的人，若不是你在母后面前进了谗言，母后怎会下此毒手？殿下，太子妃有孕在身，万不可情绪激动。太子妃自幼不争不抢，人淡如菊，如今好不容易有了孩子，又怎会对别人的孩子下手？你怀孕了，你也是做母亲的人，为什么就不能体谅婉风，非要赶尽杀绝呢？她无父无母无亲眷，整个清风寨的家人都没了，如今只有腹中这一个骨肉，你们也容不下吗？殿下错了，容不下她的不是妾身，是大楚的祖宗家法，是这天下的悠悠众口。殿下若觉得是妾身容不下他，那便连陈身腹中的嫡长孙也一并除了吧。反正这东宫有侧妃一人就够了。阿燕，你醒醒！阿燕，殿下莫要碰太子妃，娘娘交代过，太子妃出孕受不得半点惊吓。母后到底跟你们交代了什么？奴婢来太子府前，娘娘就料到太子殿下会冤枉太子妃，责难奴婢。娘娘有口谕，若听完口谕，殿下依旧觉得奴婢有罪，那奴婢这条贱命就交由殿下随意处置。但太子妃对此事毫不知知，又刚刚怀有身孕，您不可迁怒于她。好，你说，孤倒要听听母后到底有什么冠冕堂皇的理由。殿下可知，柳侧妃一次次以腹痛为由叫太医，闹得满城风雨。淑妃早已在皇上面前添油加醋。淑妃跟皇上说，太子殿下夜夜宿在清风阁，却频频宣太医，只怕是
身子骨不行，沉迷女色，导致子嗣孱弱。胡说八道！姑的身体好得很。淑妃那个贱妇！哦豁，难怪每次3秒就鸣金收兵。皇上选继承人，除了出身和才干，最看重的便是子嗣和身子骨。这些年淑妃盛宠，连带着她生的7皇子也极受皇上偏爱。若殿下您纵容刘婉莹如此胡闹，在皇上那里留下一个不堪重用的印象，令亲者痛仇者快，那么娘娘多年筹谋都将付诸东流了。可那是我和婉莹第一个孩子，是我期盼了那么久的孩子，你们怎么能不经过我允许就除掉他？母后张口筹谋，闭口大义。他可曾在意过我这个人？我是个人，不是他争权夺利的棋子。他杀死的可是他的亲孙子啊！太子，娘娘做这一切都是从大局考量，您怎么就理解不了？就算婉莹这胎不稳，母后为了大计不得不除掉，那为什么要喂她吃绝子药？为什么？蠢货，亏我前些日子还把他引为知己，真是我坏种路上的羞耻。婉莹为我背叛整个清风寨，为了我失去所有亲人和倚仗，毫不夸张地说，婉莹比母后还要在意我、爱我。你们为什么要给她吃绝子药，断送她最后的希望？你跟刘婉莹之间隔着清风寨几百条人命，等爱情耗尽，赤裸裸的现实摆在年前，怎么可能不恨她？皇后又怎会容忍一个不安分的人生下皇室血脉？殿下言尽于此，娘娘的苦心，您日后自会明白。奴婢还要回宫复命，就先告退了。婉莹，姑来了！婉莹，你等姑！得了，一句没听进去。娘娘，娘娘，太子殿下走了，去清风阁了。走了好，他要是留在这儿，我还嫌这里的空气脏了我的鼻子。娘娘，您没事了？废话，我能有什么事？我不过是看那狗太子无能狂怒，懒得搭理他罢了。为缓解刘婉莹的心情，萧玉安整日陪着她游山玩水。臣御史大夫张启奏：太子耽于席乐，宠妾灭妻，德不配位，请皇上明察。娘娘，咱们老爷和大少爷可真给力。七皇子那边的人本来就唯恐天下不乱，咱们家暗中递了梯子，现在外头全在传太子要被废了，奏折像雪花一样往皇上御案上飞呢。坏种守则第8条，借刀杀人不见血。既然萧玉安非要当个绝世情种，那我就帮他把这把火烧得再旺点，才好为我的棋局布子。太子妃娘娘，皇后娘娘急召，请您与太子殿下即刻入宫。今天这场戏肯定比戏班子唱的还精彩。娘娘，殿下有请。姑姑稍等，本宫这就派人去清风楼请殿下。大厨怎么生出你这么个没脑子的东西？那些御史的唾沫星子都要把东宫淹了，你居然还有心思陪那个贱妇看戏班子？本宫是让你在皇位和刘婉如之间做个选择。母后，儿臣已经很对不住婉莹了。您之前下令打了她的胎，还要儿臣怎么做？难道母后是让儿臣亲手杀了自己的爱人吗？我是让你暂时先冷待她，把她清风亭的院门先关了。来日方长是吧？哈哈，原来你们母子打的是这个主意。等萧惠安坐上龙椅，想宠谁还不是他一句话？做梦！可我已经很对不住婉莹了。母后，您曾经说过，女儿家的心思很单纯，但也很脆弱，经不起一次又一次的伤害啊。儿臣好怕来日登高望远，
却成了真正的孤家寡人。本太子妃身体康健，长命100岁，你咒谁死呢？但我和我身后的陆家，如今都绑在太子这艘船上，暂时萧渊还不能出事。母后息怒，婉莹妹妹是殿下在意之人，妾身不想让殿下夹在中间难做，心里不舒服。不若就让妾身做个保，帮着一同约束殿下和妹妹。求母后看在妾身的面子上，再给他们有情人一次机会吧。阿嫣，你不负人淡如菊这称号，来日论功行赏，我绝不会忘记你如今的大度和宽容。别过来，都别过来！婉莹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快把簪子放下！萧哥哥，婉莹知道自己人微言轻，出身低微，不讨父皇和母后的喜爱。但我刘婉莹丁是丁，卯是卯，就算今天死在这里，我也要揭穿陆烟这个真面目。婉莹，你闹够了没有？刚刚母后要关公，彻底限制你的自由。若非阿嫣为你求情，你哪还有机会在这里构陷她？阿嫣人淡如菊，不争不抢，她还怀着孩子，你能不能不要再闹了？好，原来我做的一切在你眼里都是我在胡闹。你说你父皇母后不喜我，你说母后要把我关起来。好，今天我就让你看看我刘婉莹为什么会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，到底是谁在背后捣鬼？张幕僚，你出来！是他帮我劝萧维安搜寻刘婉芬老家戏班子和手艺人的张幕僚。太子殿下饶命，侧妃娘娘饶命啊！该死，这烂赌鬼不是被我安排人送出京城了吗？怎么会落在刘婉莹手里？陆烟，张幕僚，您不陌生吧？婉莹妹妹在说什么？张幕僚是殿下的人，我一介深闺妇人，怎会与他相熟？装！你接着装！你当初利用张婉如名急需用钱填补亏空的弱重金买通他，让他撺掇殿下搜寻戏帮子和手艺人，引诱殿下行荒唐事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陆烟，为着这些戏班子和手艺人，孤被父皇斥责耽于情爱，胸无大志，甚至差点失去太子之位。这一切的忧心，竟出自于你！殿下，妾身没有，是妹妹构陷。你回答过！你有太子妃的尊严，你有子嗣傍身，你到底还有什么不满足的？你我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姑不明白你为什么要那么做。大意了，他竟然能顺藤摸瓜查到这一步。萧月安哥哥，你问这些不是多余吗？为什么？还能为什么？因为他陆烟的人淡如菊，不争不抢，统统都是装的，全都是装出来的虚伪面具。张幕僚受不住良心的斥责，说出事情真相后，我就总觉得，自从陆烟嫁过来，这东宫就哪里都不对劲。顺藤摸瓜往下查，你猜我查到了什么？打铁的老李，写话本的酸孩子，还有我收买的那个洒扫丫头，全被他挖出来了。大婚日刺杀马的短剑，之所以查不出来历，是因为那绣剑根本不是市面上的凡品，是陆烟亲自设计图纸，长能工巧匠独家定制的。被母后诟病，让我差点被打死的画本子，也是他命这个书生连夜写出来，栽赃到我丫鬟身上的。还有咱们的孩子，咱们那可怜的还未出世的骨肉。婉莹，孩子是琳琅姑姑亲手断来的堕胎药，此事母后已经承认，确实跟她无关。小渊哥哥，都这时候了，你居然还不信我？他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堕胎药确实是母后不得已赏给我的，但百事有因才有果，我只不过叫了几个太医，怎么我胎相不稳的消息就那么巧那么快的被淑妃精准利用了？这一切皆因为陆烟买通了出淑妃院中的洒扫宫女，一次次不经意的把消息传到淑妃那里。是太子妃娘娘，是娘娘给了奴婢2锭金子，让奴婢给淑妃娘娘套话的，奴婢该死。殿下，陆烟此人心机深沉，善于伪装，心肠更是歹毒至极。若没有他在背后兴风作浪，您和母后何至于如此被动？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殿下，您和母后焦头烂额时，陆烟的父兄却在朝堂上大肆支持七皇子。
陆燕，殿下听我解。娘娘，你还怀着身孕啊！殿下，完了，这把高端菊玩脱了，这女土匪把我的底牌全掀了。竟然敢拿姑的太子之位当儿戏！走，你现在就跟姑去母后那里，姑要亲自给婉莹洗刷冤屈，让母后看看这东宫里兴风作浪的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怪物。此遭若不能善了，只怕不仅我，就连父母哥姐都要被我拉入深渊。萧玉安、刘婉莹想弄死我，那咱们就看看今天到底谁拉谁下地狱。殿下，妾身的肚子。这疯狗手劲真大，等这事结了，本宫非得在他的茶里下半斤巴豆不可。怎么又回来了？还把这上不得台面的祸害也带进宫了，就不能让本宫清静一会儿吗？母后息怒，儿臣今日冒死进谏，只为揭穿陆烟这个毒妇的真面目。母后，她就是个包藏祸心，企图颠覆东宫的蛇蝎毒妇啊！母后，夺嫡路上是容不得心慈手软的。陆烟来者不善，为了大楚江山，咱们必须永除后患。哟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这没脑子的草包太子，原来也是有点气势和威严的嘛。陆烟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可认罪？认罪？母后说笑了，臣妾何罪之有啊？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想狡辩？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柳妹妹这脾气，真是让山里的野猪都自愧不如。你以为随便找几个歪瓜裂哑，编排些瞎话，就能扳倒本宫了？母后执掌后宫多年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，怎会被这等劣质的戏码蒙骗？臣妾自幼生在清流世家，可是出了名的人淡如菊，最是规矩孝顺不过了。您说是不是？你还敢自称规矩？你干的那些下作事，姑都嫌脏了耳朵。殿下这话说的，臣妾8岁那年，便长姐骑马遇险，为了救人，臣妾急中生智，挖了那疯马的眼睛，救下长姐性命。家中长辈谁不夸臣妾一句识大体？10岁那年，有那不长眼的登徒子骚扰家兄，臣妾更是善解人意，用几首情诗便让他身败名裂，前程尽毁，彻底断了他的念想。满京城谁不知我陆家嫡女贤良淑德，行事果断？你个疯女人，你这叫贤良淑德？本宫的规矩就是东宫的规矩，你一个土匪窝里出来的泥腿子，也配教本宫做事？楚军乃国之根本，竟在殿上拔剑，这是心智失常，被奸人所酷啊！反了，反了！你这毒妇竟敢当着母后的面大放厥词，姑今日非劈了你不可！太子殿下，您看看您现在这副双眼赤红、暴躁易怒的样子，定是被这来历不明的妖女吸了精气，乱了心智，连好歹都分不清了。哦，那依太子妃之见，该当如何？臣妾恳请母后将太子殿下请回东宫，闭门思过。没有母后的懿旨，半步不得吐出殿门，好好养病。陆烟，你是个什么东西，敢进姑的族？母后，您别听这毒妇满嘴喷废。够了！堂堂一国储君，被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土匪丫头迷得神魂颠倒，像个市井泼皮一样在长辈面前大吵大闹，你还有半点太子的样子吗？母后，太子妃言之有理，太子心智受人蒙蔽，着急禁足东宫。来人，送太子回去。放开姑！陆烟，你这个贱人，姑要休了你！姑一定要休了你！皇后娘娘饶命！太子妃饶命啊！都是柳侧妃拿银子买通我们，指使小人们干的呀！我们冤枉啊！你们血口喷人，我没有！母后，是陆烟逼他们的！母后，你要相信我！
既然你们口口声声说本宫是蛇蝎毒妇，本宫若不坐实了这个眉头，岂不是辜负了柳妹妹今日摆的这出大戏？锦瑟姑姑，这些刁民构陷本宫，坏我名声，今日便遂了他们的愿，全拔了舌头，乱棍打死，全当给御花园的牡丹当花肥，也不辜负他们费尽心机布下的这出戏。锦瑟姑姑，动手吧。是，娘娘。既然证据确凿，那就按规矩处置吧。是。疯了！你们都疯了！洛言，你是魔鬼！你是魔鬼！这就怕了。好妹妹，东宫的日子还长着呢。你费尽心机想爬到本宫头上，本宫不给你点颜色看看，你怎么知道这天生的坏种到底有多坏？嫣儿啊，刚才可真是委屈你了。本宫早就知道你是个规矩本分的好孩子，外面那些个脏水传言，本宫是一个字都不会信的。你啊，一直都是本宫最中意的好儿媳。这丫头平日里不声不响，没想到是个吃人不吐骨头的狠角色。今日能不动声色拔了3人的舌头，来日若不为本宫所用，只怕是个天大的祸患。母后能体谅臣妾的一片苦心，臣妾真是感激涕零。母后放心，臣妾自小在陆家受的就是最严苛的教养，最是孝顺长辈识大体了。不瞒母后，臣妾3岁那年，奶娘欺负臣妾年幼，贪没了臣妾的分缕，臣妾念她辛苦，便亲自端了一碗滚烫的肉汤赏她，只是不小心手滑，那汤汁全都浇在了她脸上，替她洗了洗那副脏心肠。大家都夸臣妾小小年纪就懂得体恤下人呢。如今臣妾嫁入皇家，自然要把这副贤良淑德的做派原原本本用在维护大楚皇室的颜面，维护母后的威严上。只要有臣妾在一天，这东宫的规矩就不会乱，谁也别想往母后身上泼一滴脏水。好一个贤良淑德的太子妃！我大楚有你这等识大体、懂规矩的儿媳，实乃社稷之福。这不成体统的贱婢，太子妃打算如何处置？若是留在东宫，只怕脏了你的眼，不如本宫做主，直接打发去冷宫算了。母后息怒，柳妹妹虽然出身土匪窝，不懂规矩，还差点害了东宫的名声，但臣妾以为冷宫还是太仁慈了。哦，那你的意思是？母后，臣妾斗胆请旨，柳氏出身卑贱，德行有亏，不堪为皇家妇，恳请母后下旨赐柳氏3尺白绫，以正宫威。太子妃说的有理，这样的贱婢留着确实是祸害。柳妹妹今日受了惊吓，神志已然不清。你想干什么？臣妾以为这样的侧妃留在世上，只会辱没皇家颜面，拖累太子前程。太子殿下不会放过你的！哼！来人，柳氏德行败坏，不堪为妃，赐白绫1丈，即刻执行。不，太子殿下，救我！我是太子的人，你们不能杀我！太子殿下，救我！我不想死！动静小一点，别惊扰了殿下养病。妹妹，这世上只有死人才不会乱说话哦。心狠手辣，当断则断。东宫交到你手里，本宫放100个心。你且回去吧，臣妾告退。娘娘，您真的杀了柳侧妃？那可是太子殿下心尖上的人啊！万一殿下知道了，太子殿下的人又如何？哼，知道了又如何？他还能为一个死人废了我这个太子妃不成？嬷嬷，你以为在这吃人的皇宫里，心慈手软能活几天？柳婉莹不死，太子那个情种一高兴，封她做皇后都有可能。到时候，你我还有活路吗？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我今日杀了他，
就是要告诉所有人，谁挡我的路，谁就得死。娘娘英明，那太子殿下那边您打算怎么办？殿下只怕要跟您拼命啊！拼命？他拿什么拼？一个被禁足的太子，一个死了的心上人，一个已经坐稳东宫的太子妃，他有筹码吗？坏种守则第9条，凡事往最坏处想，未雨绸缪。太子识相，留他体面；不识相，刘婉莹出局了。接下来该轮到太子了。萧玉安，你打我的这一巴掌，我定要你拿储君之位来偿。一个刘婉莹令萧玉安元气大伤，很长一段时间都不愿意再碰女人，反而把满腔心血都放在了朝堂上。当初我和父兄布下的棋局，在这一刻才真正发挥作用。陛下，七皇子殿下赈灾有功，又精通水利，实乃我大楚之福啊！不仅如此，七皇子殿下礼贤下士，朝野上下无不交口称赞。反观太子殿下，近来因后宅之事元气大伤，精神不济，只怕难以担起监国重任。七皇子殿下英明。好啊，朕还没死呢，这群朝臣就已经急着拜新主子了。老七的势力竟已经大到能一手遮天了。哼！既然七皇子这么能干，那这龙椅不如现在就让他来做。陛下息怒，陛下息怒！老七欺人太甚，陆家那个老主父也是老糊涂了，居然跟着老七的党羽一起在父皇面前给姑上眼药。阿嫣，你明日就回陆家，警告你父兄，不许再与老七同流合污，否则休怪姑无情。殿下糊涂，我父兄这可不是在害您。什么意思？而是在救您啊！殿下，父皇是君也是父，人越老便越怕有人惦记他的家业。如今七弟锋芒毕露，百官拥护，父皇心里该如何作想？殿下此刻若与七弟争权，父皇只会觉得您急功近利，结党营私，反而会厌弃您。不如以退为进，主动请辞太子之位。殿下请辞后，七弟必然会更加张扬，反倒会触怒父皇。而您暂避锋芒，等风头过去，再借父皇的手打压七弟，到时候储君之位依旧是您的。你疯了！姑若是请辞，岂不是把大好江山拱手让人？殿下，您添居储君之位，本是为了帮父皇分忧。既然七弟如今能力出众，受百官爱戴，您乐意退位让贤，只求能腾出时间，在父皇膝下尽一个做儿子的孝道。一边是汲汲营营拉帮结伴的皇子，一边是不慕权势、至纯至孝的儿子。殿下觉得父皇会选谁？妙啊，妙啊！阿嫣，你真乃姑的诸葛在世，姑怎么就没想到这一层？殿下明白就好，后续只需按计划行事。储君之位终究还是你的。父皇，儿臣才疏学浅，实在无力担起储君重任。七弟才德兼备，远胜儿臣100倍。儿臣恳请父皇废了儿臣的太子之位，让更有能力的人为父皇分忧，为大楚效力。玉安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儿臣只想做个闲散王爷，日日承欢父皇膝下，给父皇尽孝。这江山重担，儿臣不争了。这满朝文武都在逼朕退位，只有玉安是真心把朕当父亲看待。淑妃的部下，既然太子殿下主动退位让贤，七皇子又众望所归，请陛下顺应天意，改立七皇子为国本啊！请陛下改立国臣。混账东西，这还没咽气，你们就迫不及待要扶席地上，干脆我消失的江山拱手让玉于你张家了。来人！老臣糊涂啊！老臣唯有一死，以证清白。张家大老爷当机立断，以福临回乡为借口，率领张家嫡师举家迁回老家。如日中天的七皇子党彻底偃旗息鼓。不出3年，先皇晃英，萧玉安顺利登基，我顺理成章成了大楚的皇后，而我的长子阿佑也成了名正言顺的太子。皇上驾到！臣妾参见皇后娘娘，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得了，又是刘婉莹的替身。臣妾参见皇上，皇上今日怎么有空来凤仪宫？母后走了，朕这心里空落落的。多亏了柔妃陪在朕身边，才让朕感受到了一丝慰藉。能陪在皇上身边，为皇上分忧，是臣妾的福气。柔妃，你先起来吧。朕看着柔妃，就想起当年的婉莹，只有她最纯真。沈坚，亲妈刚死，你就搁这发癫搞替身文学，整个后宫最乌烟瘴气的就是你。皇后，朕今日来是有一件大事与你商议。柔妃生下的2皇子眉眼像极了婉莹，朕思来想去，
二皇子必定是婉莹当年那个失去的孩子的转世。皇上的意思是，无论如何，你我都亏欠那孩子。阿佑当了7年太子，也该懂事了。不若把阿佑的太子之位让给二皇子，也算全了朕与婉莹当年的情谊。你觉得如何？无论如何，你我都亏欠那孩子。阿佑当了7年太子，也该懂事了。不若把阿佑的太子之位让给二皇子，也算全了朕与婉莹当年的情谊。你觉得如何？我觉得你不仅活够，连脑干都被丧尸吸干了，用我儿子的皇位去成全你的恶心爱情。萧瑞安，你真是阎王桌上抓供过。皇上说的是，既然是婉莹妹妹的孩子转世，臣妾自然是要补偿的。立储之事事关重大，容臣妾去跟朝臣们透透气，再行册封，可好？阿嫣，你果真是天下最贤德的皇后，有你这句话，朕就放心了。坏种守则第10条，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本宫给过他善终的机会，是他自己非要作死。娘娘，皇上最近迷上了长生之术，正在到处寻访高人。权力越高的人越想永生，去把南疆弄来的无色无味慢性毒药一点点掺进他日用的饮食里，再安排几个能说会道的妖道进宫，天天给他炼制大补的仙丹。本宫要让他早登极乐。老奴遵命。皇上，吃了这颗仙丹，您定能万寿无疆。朕要长生不老，朕要……皇上驾崩了！太后娘娘垂帘听政，百官跪拜。太后千岁千岁千千岁！太子殿下千岁千岁千千岁！太后娘娘垂帘听政，百官跪拜。妖后，自古后宫不得干政，你蛊惑先帝，如今又企图把持朝政，老臣绝不答应。老臣今日就是撞死在这盘龙柱上，也要死谏天下，绝不向你这披脊四眼的妖后低头。王御史既然有此等忠君爱国之心，本宫怎好拦着？立储乃国本大事，今有御史大夫王儒来人，帮王御史一把，把他给本宫绑到那根柱子上，狠狠地撞，直到成全他死谏的清明为止。太后千岁千岁千千岁！愿为太后效犬马之劳，万死不辞。这满朝文武，如今连个敢大喘气的人都没有了。不过也是，这权力在手的滋味，着实令人着迷呀。我垂帘听政，朝堂上安静的能听见针落地的声音。前排的老臣们，连胡子都不敢抖。我那个刚正不阿的大哥陆恒，如今已是吏部尚书。他站在百官之首，脊梁挺得笔直，像一柄戳破天际的剑。我喜欢他这副模样。陆家有这样一根顶梁柱，我这个做妹妹的，在后头做什么都有了体面。但很快我就不那么喜欢了。南境大旱，灾民流窜，太后有旨开仓放粮，减免3年赋税，另拨内供采买药材棉衣。因国库空虚，即日起加增京中商户30%税赋，以补南境之缺。母后、皇太后，圣上，臣有本奏，加增商户30%税费，虽能补国库之缺，却会让京中商户元气大伤，更会牵连无数百姓生计，还请太后三思。我朝律法，税赋之增减须经三司会审，更需体察民情。京中商户本就力薄，骤然加税30%，恐致百业凋敝，民心不稳，此乃剜肉补庄之举，绝非长久之计。加增京中商户30%税赋，哥说的对，每一句都对。可他忘了，如今的国库为何空虚？先帝萧月安炼丹修道，广建宫官，养了一堆刘婉熙的替身，赏赐流水似的出去，国库早让他败光了。这些我能说吗？我不能，我要维护先帝的生命，才能稳固阿佑的江山。陆尚书一心为公，本宫甚是欣慰。但南境灾民迫在眉睫，此事就依户部所请，不得再议。太后若一意孤行，臣请辞此吏部尚书之位。陆大人疯了吗？前头那死谏的御史血还没干够啊！坏种守则第11条，软肋之所以是软肋，是因为你舍不得。我不能杀我大哥，
他是我在这世上为数不多的真心待我好的人。大哥这是做什么？为国分忧，何谈请辞？你我兄妹多年，你的脾性我最是了解。罢了，此事容后再议。退朝。娘娘，大公子他太耿直了。耿直？他是觉得我这个妹妹变得面目全非，配不上陆家的门医了。传旨，让大公子晚上来慈安宫用膳，我倒要看看，是我这个太后厉害，还是他这个清流硬骨头厉害。大哥尝尝这个，御膳房新做的，说是用了南边进贡的笋，鲜得很。阿言，你我兄妹不必如此。今日朝堂之事是我冲动了，但为兄不能眼睁睁看着你行差踏错。先帝在时，朝政便已多有荒唐之处，如今你临朝，更该拨乱反正，亲贤臣远小人，怎能为了填补国库，便行此杀鸡取卵之术？国库为何没钱？你我心知肚明。我若追查先帝的旧账，朝堂必将大乱。阿佑的皇位还坐得稳吗？陆家满门青玉，可这青玉能换来几世粮食？能抵挡边关的铁骑吗？阿言，你变了。是啊，我变了。从我答应入东宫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变了。不变，我们陆家早就成了旁人脚下的垫脚石。大哥，你安安稳稳做你的清流名臣，我来做那个手上沾满血污的恶人，这样不好吗？你让为兄如何自处？你只需做你自己，做百官的楷模，做阿佑的榜样就好。有些事你不必看，不必问。遵旨。母后，今日大夫教了孟子，说民为贵，社稷次之，君为轻。母后，加税于民是不是不太好？阿佑，你看，书上说的是对的，但书上没告诉你，当皇帝有时候需要做一些看起来不好的决定。那些商商就像这满城灯火里最亮的一批，我们取他们一点光，去照亮南境那些快要熄灭的灯。你说这算好还是不好？你记住，做皇帝心要大，要装得下整个天下，但手要狠，要能除掉所有想让这天下倾覆的人。至于名声，那是刘成为最史官的写的，刺向自己。我得给我的好儿子上另一堂课了。压税的风波，在我与大哥的妥协下，最终以劝捐的形式解决了。京中富商在陆尚书的感召和我的暗示下踊跃捐款，总算解了南境的燃眉之急。但我知道，真正的麻烦才刚刚开始。娘娘，出大事了！京中不知从何时起流传起一首大逆不道的民谣。念：济南玉露催命符，敕请帝王赴黄泉，殿后有鬼影，质子坐江山。质子坐江山。娘娘，这是哪个天杀的在背后嚼舌根？老奴这就派人去查，定要把他们碎尸万段。查？怎么查？把满京城唱这歌的百姓都抓起来吗？那只会坐实了我们的心虚，这背后必有推手。被圈禁的七皇子没这个胆子，那就是先帝的旧臣，那些心有不甘的豺狼。坏种守则第13条，敌人越是想让你做什么，你越是不能做。他们想让我惊慌失措，自乱阵脚，我偏不。传旨。我不仅不查，还下了一道旨意。先帝勤于政事，积劳成疾，又误信方士，以致英年早逝。为感念先帝恩德，朕与母后将为先帝于万寿山建千佛寺祈福。太后贤德，圣上人相。我要让天下人都看看，我这个鬼影是如何思念先帝，如何辅佐幼主。谣言不攻自破，但事情还没完。禀太后，属下顺着民谣的源头，日夜排查，终于找到了散播谣言的据点。是谁？回太后，是张家在京城仅剩的一处老宅。淑妃的娘家张家，当年被先帝一怒之下赶回山西老家，居然还留了这么一根暗刺。他们以为自己藏得很好，却不知本宫早就盯着他们了。既然张家这么喜欢作死，那本宫就送他们全族下去陪先帝念经。传哀家懿旨，封锁张家老宅，一只苍蝇都不许飞出去。本宫要瓮中捉鳖。这大佛的眉眼定要雕得慈悲心。先帝生前最是仁厚，哀家每每看到大佛，便如看到先帝一般。太后娘娘，先帝情深似海，为建佛寺亲力亲为，真乃天下女子之楷模。臣等定当竭尽全力。陈陆航参见太后，臣有要事，需与太后单独回禀。
带皇上去偏殿休息，你们也都退下吧。阿嫣，京中流传的关于先帝驾崩的流言，你听说了吗？什么流言？大哥指的是说哀家垂帘听政的那些混话？是。先帝去的突然，哀家与阿幼儿孤儿寡母，本就过得如履薄冰，外面那些人怎么忍心编纂这种恶毒的话来伤我们的心？别装了！前几日，我府上的一个洒扫仆妇鬼鬼祟祟想要把这东西埋在后院树下，我连夜严刑审问，他招认了，是张家的人给了他重金，让他栽赃陷害我，栽赃咱们陆家。南疆秘药的瓶子，当年给先帝喂完毒，我亲然亲手把所有瓶子都砸了埋了，怎么会落到张家手里？张家还真是百足之虫，死而不良，竟然查到了这一步。还是说，这根本就是他们故意设下的圈套，就为了试探我是不是真的和先帝的死有关？那仆妇还招了，他说先帝根本不是吃金丹暴毙，而是被人下了无色无味的慢性毒药，而这毒就出自慈安宫。阿言，你告诉我这不是真的，这只是张家为了构陷你编造的谎言，对不对？你告诉我先帝的死不是你做的，那些毒药不是你安排的，对不对？我只求一个真相，这一切都不是真。我的好哥哥，到了这个时候，你还在奢求一个干净的真相？真的是你，你弑君，你弑父！陆言，你疯了，那可是天子啊！我没疯，我清醒得很。大哥，我且问你，若这毒是我下的，你当如何？是大义灭亲，拿着这瓶子去宗人府告发我，废了我这个太后，将你的亲外甥拉下皇位，然后让陆家满门抄斩，给先帝陪葬吗？不该是这样的，不该是这样的。若这不是我下的毒，是张家联合七皇子余党布下的局，目的就是离间你我兄妹，动摇阿幼的国本。你今日拿着这瓶子来质问我，是不是正中了他们的下怀，要做那个逼死亲妹妹的帮凶？大哥，真相是什么根本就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阿幼必须是皇帝，陆家必须是皇亲国戚。为了这个目的，别说一个先帝，就是10个先帝也死得其所。疯了，你彻底疯了！现在你有2个选择：一是拿着这瓶子去报官，赌上陆家9族性命，换你那所谓的公道；二是忘了今天的一切，帮我守住这个秘密，陆家依旧荣华富贵，你还是我最信任的兄长；二是把这瓶子给我，然后滚回你的尚书府，当做今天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阿言，陆家迟早要毁在你手里。大哥，陆家不会毁。只有在我手里，陆家才能攀龙附凤，才能万世永昌。有了我这清流大哥的大义莫周和主动指认，这局棋彻底成了死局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张氏一族勾结妖道，构陷太后，意图谋逆，罪证确凿。七皇子萧蒙教骚同党，心怀不轨，意图动摇国本。今判张氏一族满门抄斩，七皇子萧蒙赐白绫1条，以正朝纲。钦此。那个仆妇，那只瓷瓶，还有从张家老宅搜出的所谓龙袍玉玺来往信件，其实全是我提前派暗卫放进去的。但铁证如山，死人是开不了口的，谁也不会知道真相。母后，5年前张家真的谋逆了吗？阿佑，你看那里，那是京城最大的销金窟，醉生梦死楼，每日进出那里的皆是王公贵族，挥金如土。你要记住，做帝王的，权衡的永远不是对错，而是利弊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张氏一族勾讲教节奸佞，心怀不轨，妄图动摇国本。今判张氏一族满门抄斩，七皇子萧蒙赐白绫1条，以正朝纲。钦此。你要让他们敬你，更要让他们怕你。敬，能让你收获忠心；怕，
才能让你保住性命和这万里江山。你父皇就是太想做一个好人了，他想做好儿子，想做好情人，想做百官口中的明君。结果呢？他被所谓的情爱牵绊，被朝臣的轻易裹挟，最后被人算计，连自己的命都保不住。当然，萧贵安的命是我拿走的，但我的好儿子不必知道这些，他只需要知道，妇人之仁会断送一切。儿臣受教了，母后肺腑之言，儿臣永生不忘。好孩子，记住今日所言，莫要辜负自己，更莫要辜负这江山。走吧，天凉了，我们回宫。我看着我的儿子，我的作品，我权力的延续。从今往后，他会是史书上记载的爱民如子、虚心纳谏的一代圣君，而我会是他身后那个永远握着屠刀，为他斩杀一切阻碍的不败的坏种。这大楚的江山姓萧，但也姓陆，真好啊！权力在手，随意支配别人生死的滋味，确实令人着迷，永远着迷。